切到交流挡，哦，这 AC 的 AC，然后量这个，好像110嘛，哦，台电多一点，然后115。好，那这两个怎么分辨哪一个是活线、地线呢？直流红棒插上去。你看现在14多嘛，然后在这边再另外一个，这边就一点多，所以多的就是活线。那你怎么让它读数变大？现在比如说12多十几嘛，你读数变大就是另外一只手，另外一只手去碰这个黑表比，好像有，你看我碰黑表比，它就变97了，这不会被电到了。哦，碰黑表比，它就变很大。那你看我切另外一个，切这个，哦，这边应该一定要0.9，所以这个中性线是没有带电的，然后这个是有带电的，110，另外这个是有带电的。哦，所以你看这个，你把这个红表棒呢接带，比如说这个是机壳，然后你把它碰它机壳。然后另外一只这个用手，另外一只手碰，那你就可以知道说它到底有没有带电，这样 OK 吗？